欢迎收看本期的全球大视野。今天我们请到的是欧链的联合创始人、首席科学家谭志勇博士。谭博士您好。熊总你好。你好。您能用一句话介绍一下欧链是做什么的吗？用一句话来介绍欧链的话，那就是我们是在区块链上提供数据服务的。谭博士，欧链自称自己是建立在全球第一个建立在 EOS 上的预言机应用。预言机这个概念是有点烧脑啊，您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吗？OK， 其实预言机这个词的话，它是一个专有的词，它是从英文的 Oracle 的这个词演变过来的。然后呢，这个词在以前的神话当中，就是那些预言家呀、巫师啊，对未来做出的一些预测。那么这个词在区块链的世界里面，它指的其实就是数据服务，就是可能有一个数据源在区块链上，那提供服务给其他的程序和 DNF 来使用。OK， 这就是预言机在区块链里面的含义。那它为什么会能够可以预言呢？OK， 这个可能会有一个小的一个差别，就是预言机它不单是预言，确实在比如说预言机的应用领域里面有一块是叫预测市场的，可能和对未来的预测有一定的关系。但从根本上来讲的话，预言机是可以用在方方面面，包括预测市场、保险，甚至体育竞赛等等等等，所有未来在涉及到区块链上的数据服务的话，其实都可以使用到我们的预言机的服务。我看到其中有一个场景，就是说预言2018年一场球赛能不能进超过5个球，或者2020多少年比特币能到什么样的价格。那这个预言机系统是基于什么样的技术才能做出这样的判断呢？其实这个里面就谈到了预言机系统它的一个大的出发点，它其实有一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它需要把我们传统世界里面的信息通过一定的方式把它导入到区块链的世界。就是预言机其实是承担了我们传统世界与区块链世界的数据连通的这么一个作用。就像您讲的，不管是比如世界杯的比赛的结果，甚至包括说我们现实当中某一个资产价格的价格，类似这样的，它其实都属于外部世界的数据。那就会通过我们的预言机应用把它导入到区块链世界，让区块链世界的这些应用可以去使用这些数据。OK， 那可以理解成它是基于一种大数据做的一些分析。更多的还是强调这种数据的连通。当然，我们也可以基于这些数据再做后一个阶段的去提炼和提升，或者说做一些数据的聚集。但是我们强调的预言机更多的还是首先要把这个通路给打通。再举个例子吧，就比如说。我们现在上海的天气，它可能会是一个具体的数据，但是这个天气只能够把它放到区块链上面去的时候，其他的应用才能够用到。就比如说，如果说有个区块链上面的一个天气应用啊等等呢，才可以访问到这个数据。那介绍一下欧链的它主要的应用入口是什么？我们欧链也，我们是做预言机的，但是 OK， 我们也自己创造自己的一个入口，它就是 PocketEOS。那您可以详细介绍一下这个 PocketEOS 吗？然后以及它和其他的一些同类的产品有什么不同？ OK， 首先我们的 PocketEOS 应该是全球第一款真正跑到 EOS 网络上面的一个类似于钱包应用。这个钱包应用到现在为止已经在我们内部测试了快4个月了。对，这个是非常非常早的一个产品。对对。然后这款应用除了我们拥有一些和其他钱包功能相同的，就比如说我们可以支持所有 EOS 以及在 EOS 上发行的 token 的这种存储啊、转发呀，甚至我们还有发红包的这种功能。除了这个之外，它另外一个大的特色就是说，它是未来在 EOS 上面的一个 DAPP 应用的分发和运行的平台。就是说我们通过我们这个 PocketEOS， 你可能就能运行各种各样的应用了。对，它 PocketEOS 和应用的关系就类似于我们现在的微信和小程序的关系。那它里面有哪些功能呢？目前的话，首先有一款功能是我们自己做的，其实把名字叫做有问必答，它类似于是在区块链上的一个有奖的问卷调查的这个一个应用。这个应用是完全跑到 EOS 的测试网络上面的。然后呢，我们刚在这个PocketEOS 上面发布会的同时呢，我们也发布了我们的两款游戏产品。那么这两款游戏产品其实也是相当于大家可以直接通过我们 PocketEOS 点击就可以去运行。就是 EOS 的主链还没有上线，那为什么欧链会提前那么多来布局这个 EOS 的钱包？那是这个很需要，我觉得很需要一种眼光魄力。那当时是基于什么样的一种考虑呢？OK，
其实这个还是和整个欧链项目的定位是有关系的，整个欧链项目的启动甚至也是启动在 US 的它的募集开始之前。嗯，最早的话是我们三位联合创始人，我们在翻译 EOS 第一版中文的白皮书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就确定说 OK 我们要窝印到这个 EOS 生态里面来，因为根据我们的认知但是这个认知到现在也没发生变化，就是 EOS 可能会是未来相当长一段时间里面可能在运行效率和综合治理是最好的一条公链系统，这个也是我们目前的判断。嗯，对。然后呢由于我们一直在这个生态下去做一些事情，包括做一些技术方面的尝试，那么但是这个当时这个生态下面还有很多东西还是需要去补全的，就比如像钱包这块、嗯、OK 那我们就要做这个 PocketEOS 这个钱包，但是我们做这个钱包可能会和别的做钱包的团队不太一样的在什么地方呢？嗯，我们会把他们完全开源，就包括 PocketEOS 的所有代码我们现在都已经开源了，包括那个就是 iOS 版本和安卓版本的、嗯、我们都会把它开放给整个 EOS 的社区，尤其是开发者社区，让大家一块儿来把这个生态做起来，然后同时可以减少这些新入者的一个门槛，让他们可以在我们现有的这个技术的这个框架下，然后接着可以做他们自己的一个应用开发的过程。嗯嗯，那为什么会做这样的决定？因为您知道当 EOS 上线之后会有大量的应用涌进来、嗯、会有大量的钱包在里面、嗯、那么既然你们已经有一个先发的优势了、嗯、为什么会要开源？嗯，这个还是基于我们的一个做技术团队的一个愿景嘛。因为首先我们认为在区块链上做应用开源是第一要义。嗯嗯，因为大家知道其实钱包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软件或者一个工具，对，它和别的应用还不一样、嗯、因为在这个钱包里面有大家各种各样的数字资产、嗯、那其实开源的好处就在于说 OK 我的代码是可以经过大众的 review 的，比如说包括专业的人和他们都可以来看我们的代码，就能看到 OK 我们的安全机制是什么，我们里面有没有留一些比如说小的 tricky 你要去抢动用户的数据啊、嗯、这些都可以就完全的让所有人看到。我觉得公开和透明应该是在区块链里面做应用的一个首要的原则嘛，这个也是我们自己的一个操守和坚持。嗯嗯，那据您了解现在市场上做这个 EOS 钱包的多吗、嗯、那这个 PocketEOS 和其他的产品有什么不同呢？我们当时做的时候是没有的、哦、对，我们是全球应该是首款真的把它做出来可以真的跑的一个应用。嗯，但是由于我们逐渐已经开源了一些东西，现在也有很多团队他们在基于我们的开源代码在往后再做钱包的应用，但也有可能会有一些其他的团队他们同步在进行他们自己的钱包的开发。嗯，整体来看的话我们的 PocketEOS 的话更倾向于要做一个大的生态，就是它刚才我也说过了，它不仅仅是一个数字货币的管理，它更多要承载未来要让更多的用户对未来的 DAPP 要触手可及，就说你不用了解那么太高深的理论，对，不用了解那么高深的关于区块链的知识，可能你只需要打开你的手机点开 PocketEOS 里面就会有个非常大的一个 DApp 的列表、嗯、你只需要点击就可以运用了。我觉得一个技术的先进性一定要配合上这个技术产品的可用性，那才能让这个技术发挥出最大的一个好处。然后我们知道前段时间有一个比较热的新闻哈，就是360发现了 EOS 的漏洞，并且也推给 BM 了。嗯，那我们知道欧链也和360达成了一个合作。嗯，那欧链本来是基于 EOS 上做的一些应用，为什么又会和360达成合作？那么是具体的合作的内容是什么？嗯 ，OK， 我可以给大家解释一下。那其实欧链和360的合作是在很早的时候，其实是在漏洞发现非常早期，我们就和他们有一个技术的合作关系，那么我们和360也是战略合作伙伴。嗯 ，OK， 然后我们和360的合作其实也是经历了一个很长时间的一个协商，包括一个商业上的探讨。那么我相信，首先360是一个目前在全球也是非常大的一个安全公司，那么它其实也有动机在，尤其在区块链领域，尤其是在目前比较火热的 EOS 领域里面来做一些事情。嗯。而我们的话应该是在中国在 EOS 上面技术布局最早而且也是相对领先的这么一家初创企业。嗯，就相当于愿意和
像我们这样的公司来合作，这样的话我觉得是一个双方是一个互补的这么一种节奏。嗯，当然就是对这个漏洞本身，我相信网上已经有很多的说法了。对，那么就从我最新了解到的情况，那其实整个包括 EOS 这个团队，包括 BM， 他还是对三菱的工作非常认同的。嗯，对，确实他也认为这个漏洞在 EOS 主网上线之前找到并修复，那么对整个 EOS 的生态都是一个非常幸运的一件事情。嗯，对。嗯，那么在这个安全方面就是你们合作的主要的内容是什么呢？OK， 那么其实我们在EOS 上可能在技术上做了比较长的这个技术储备和技术的研究，那么同时呢我们自己欧链也是EOS 超级节能的竞选者。嗯，那么我们自己也有需求要把我们未来的这个超级节点的运维运行，就是各种安全要做好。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就找到了与360合作的一个出发点。嗯，那就是 OK， 那我们要联合我们自己的技术实力以及360在安全领域的这种非常雄厚的这种储备，我们一块儿来做一个超级节点的安全解决方案。这个安全解决方案其实是非常全面的，就包括了我们的运维安全、物理安全、网络安全等等。那么是一个接近50页的这么一个大的这个方案。那这个方案其实我们也会对全社区，包括优质社区去公开这个方案的。这个我们也是秉承了开源和开放的一个思想，那做的事情一定要让整个社区都是有益，共同来促进整个 EOS 的安全的这个生态，尤其是超级节点的安全的这个水平和安全能力的提升。那讲到这个生态啊，那欧链在 EOS 生态上已经做了哪些努力？那么未来还将做哪些工作？那首先呢，首先我们前期还是做了一系列布道了，包括说对 EOS 技术的宣传。那我们其实是在去年的7月份，我们就一直在跟踪 EOS 技术。那个时候EOS 的技术应该主要是欧链在做，我们会把关于 EOS 的技术方面的文档，我们把它消化了，做成一个普通的编程人员就能够跟得上的叫做技术指南。我们前后做了5期。嗯，其实我现在非常欣慰的是，目前有很多的人他都会找到说，哎，谭博士，我自己对 EOS 的理解就是从你们当时的那一系列的文档来入手的。那我就觉得 OK， 那我们这种公开的这种方式，那能够为这个生态做一些事情，我们当时感到非常高兴，值得的。OK， 现在这个是一方面。那除了在这块的话 OK， 我们还会做一些更多的事情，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就在和全球最大的一个开源就是程序员的开源的非盈利的社区，叫 FCC， 它的全称叫 Free Code Camp， 与他们的中国社区在合作，未来可能会推出一些EOS 的教程，就是相当于我们会做一个双向的事情。嗯，我们会把 EOS 的技术推荐给FCC 的这些会员。嗯，这些会员在中国的规模是多大呢？是13万人，就是他们是一个全球200万人中国社区13万人的程序员的一个大的社区。嗯，那 OK， 我们当时希望把 EOS 技术推荐给这些程序员，同样的话我们也希望这些程序员能够通过这些资料，他能够进入到 EOS 的这个生态里面来。嗯，因为其实一个生态的蓬勃发展其实是离不开程序员的加入和对技术开发的一个支持的，因为技术始终是站在最后最重要的一环。那您对 EOS 的这个前景做一个展望好吗？我当然是非常看好了，就像我们其实欧联一开始就定位就是要在这个生态下做事情的一样。对，那么我个人觉得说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资源，包括你看像360这样的大的安全公司，他们都愿意involve 到这个生态下面来做这样的事情。那据我所知其实还有不光是人和这些技术资源，也有很多的资本，他们其实也在尝试找一条路径来进入到这个领域里面。对，所以我相信这些多方力量的加持，那 EOS 未来的发展一定是还是会比较好的。那接下来就想请您分享几个您最新的认知给我们好吗？就关于区块链这方面的是吧？对，区块链方面的认知。首先这个领域是一个非常快的一个领域。包括其实我昨天刚在杭州也是做了一个分享。我就感觉
其实区块链人的这个节奏是真是非常的快。对对，然后这个快的好处是在于，嗯，它的技术的迭代、商业的迭代或者商业模式的迭代都是非常快的。嗯，同时呢，这个里面每个人的成长也是很快的。可能半年前，可能他还是一个，刚入门或者感兴趣的这么一个吃瓜群众。对，那可能经过半年，他有可能就会成为了一个里面的一个技术专家，甚至说一个行业里面的意见领袖。对，因为在我的身边有太多这样的例子了，这个是第一个。嗯，第二个就是我觉得，嗯，区块链世界还是为我们真的是就普通的人，通过自己的努力和天分来实现自我的价值，是提供一个很大的一个途径。如果说就互联网的诞生，嗯，会让这种途径变得有可能，那么区块链的诞生就让这个途径显得更加的可以达到，就对吧？它可以实现一个每个人对自己的人生的一个提升和一个超越。所以我个人觉得在区块链里面还是有蛮多机会的。嗯 ，OK， 我觉得您更多的是站在这个技术的一个角度，因为我看到欧链的这个它的这个技术非常的也是非常的雄厚啊。嗯，那您觉得您刚才的这个应用，包括从 PocketEOS 推出之后，这肯定对欧链是一个巨大的一个质变。嗯，那整个您觉得整个欧链的生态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嗯，包括这个 OCT 也可以介绍一下。嗯啊。首先，就像您讲得非常好，嗯，就其实欧链自身它也是有一个生态的，嗯，比如说我们的预言机应用就是 OracleChain， 它有可能，主要还是面向于叫做弊端的企业，可能未来会有一些在区块链上的应用，它会直接的用到预言机来对接其他数据源方面提供的数据，嗯，那我们的这个 PocketEOS 其实面向就是我们 C 端的我们普通的区块链 DAP 的用户。这是可以直达用户的，嗯，那么我们就可以做很多 DAPP 应用的一些分发和展示的渠道，嗯，那其实我们还在做其他的事情，包括之前你说的，我们现在在和FCC 在做一些开发者的培育，嗯，那其实我们不仅仅是培育，嗯，未来我们整个欧链生态里面也有一部分资金，嗯，我们会来选择和孵化一些比较好的在EOS上面的项目，相当于其实现在我经常讲的一样。还有很多的资金他们还在路上呢，他们也是非常希望能够找到一些非常优质的一些项目的，那其实那我们欧链作为技术这一方，我们也是期待在这种技术团队的这个孵化和寻找甚至培育上面，我们会做更多的东西，嗯，我们尽可能能够把更多的人他只要是有才能有能力，那么就能够通过 EOS 这个平台，甚至说通过欧链这个平台能够把它推到前面，也给他们带来一个就是更好的在技术上和商业上的一个突破。嗯，对。那在这个整个应用里面 ，OCT 它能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作用？嗯嗯，首先，嗯 ，OCT 是整个因为 OracleChain 它欧链它也是一个公有链的项目嘛，嗯。那整个 OCT 的话，它自然是这个生态里面，比如说包括了这个各个相关方的一个社区的激励啊，对吧？嗯，也包括说这个里面。我们预言机数据提供者和数据服务的使用者他们之间的一个价值的转化，因为就比如说我们刚才讲到的预言机的这个应用，就是有人需要在上面做一些数据服务，那这里面就很重要一点，为什么这些人愿意把自己的数据拿出来到区块链上去使用呢？对，那其实欧链或者OCT 的方式就给他们提供了一种激励 ，OK， 那他们就愿意说。能够把自己的数据拿出来给别人用，甚至说这些数据分为很多类了，有很多就是比如说我是个权威数据，可能我就是中央气象台，我把那个天气的数据拿出来，那我有可能就是一个公开的数据，我自己不产生数据，那我在全互联网去找到一数据，我把它提炼出来我给别人用，这个也是数据的来源，嗯，那第三点，那如果说在征求用户的同意情况下，他也可以把他的一些个人的数据拿出来，当然一定是他是有激励的条件下，嗯，他就愿意做这样的事情。对，那其实 OCT 就承担了这种在区块链世界上进行这种数据的流转以及这种数据价值流转的一个桥梁。嗯，好，欧链它也是做一个公链啊，嗯，有人在朋友圈里打趣说，嗯，现在出门不说自己做公链，嗯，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做区块链的，嗯，那您对这个整个公链的市场您是怎么看？其实公链也分很多种啊，嗯，就比如说我们像比如像比特币，嗯，像以太坊，像 EOS， 他们其实属于基础类的公链，
他们做的其实就是一个完整的有区块链底层的这么一个供链系统。那欧链的供链呢，它就更偏向于一个应用层的应用协议层的供链，像我们的欧链就是基于 EOS 在上面再造了一个协议层，但是这个协议层它有自己的一个生态，有自己的一个基地系统，是这么一种方式。那从我们整个比如说区块链来说，现在还是分为三类嘛，公链、联盟链和私有链。那其实当时这个问题也在其他场合我也被问到，那我的意见还是很鲜明的。那我觉得公链会是未来一个大的发展的一个方向。为什么呢？其实我们可以从之前在互联网时代就能够得出这个结论。当时其实还是有这种区分法的，比如说局域网和互联网，但是我们从来没看到有哪一个局域网的这个应用它真的走出来的。我们看到的其实都是这种互联网的大的应用，不管是现在你能看见中国最顶级的互联网公司，他们都是靠一种公有链的，就叫不是公有链，就是一个互联网的应用，他们有大量的用户群体，这样的话才能支撑起一个伟大的应用。所以说我们再回过头，为什么我们会选择 EOS 作为我们一个主要的技术支撑点，那我们也是认为在 EOS 上面它的设计和它的性能是能够承担这种大规模的商业化应用的。对，您是这个代表中国技术的比较前端的这个力量啊，中坚力量。那在 EOS 整个生态里，我们中国人做出了第一个这个 EOS 钱包，我们自己也是觉得很自豪的。那您觉得中国的技术在区块链行业中在国际上是处于一个什么样的地位？那么中国未来在区块链行业发展当中又有什么样的一个优势？OK， 这儿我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那个在标准这一块做的事情。但是我本人其实也是在工信部这边也是承担一个区块链这块专家的这份一个角色。那我其实也参与了那个整个国家多个区块链标准的一些制定，就包括了区块链参考架构那个系列的，对，也包括可信区块链那个系列的。那么他们可能对应的一个分别的管理单位，在国际上也对应的分别的一些组织，就比如说我讲过那个区块链参考架构这个系列的，它可能对应的就是国际标准组织。然后我们的可信区块链的话，它可能对应的是就是国际电联组织。那其实在这一块据我所知，中国的实力还是非常强的。因为中国整个在区块链技术方面的积累，尤其是在标准这块的积累，其实是走在就是引领世界的，应该这么说吧。有很多我们国家制定的标准，它都会作为未来国际标准的一个初期版本，甚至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参考。这块因为我也有很多这些专家的同事们，我们经常会讨论，他们也觉得说 OK， 至少在这个领域可能中国的发言权和发声权都相较于之前的一些互联网的标准，我们还是非常领先的。对，那您对中国未来在区块链行业内在国际上的发展做一个展望？我还是秉持很乐观的态度。因为区块链作为下一代的一个重要技术之一，我觉得这一点已经毋庸置疑了。就不管说我们从国际上能看见的一些资料，还是说现在就是整个国家和这些部门对区块链技术的重视，我们都可以看到的。然后而且我觉得在这一点是一个全新的就是一个领域，就像我讲的，可能中国在这块还是稍稍领先的。那么我们有这么多的这个人，有这么多的工程师，我们还有这么多的资源。因为可能如果放到20年前，可能你还说比如中国的资本力量不够，不足以支撑起这么一大的产业。那现在来讲，我觉得中国力量是足够支撑起这么一个伟大的事情的。所以说我个人认为中国未来的区块链的技术不仅是在技术产品层面，包括在技术设计和未来包括比如说像这种专利啊，这种标准啊，这种影响方面，那其实都能做更多的事情。好的，谢谢您，谢谢谭博士今天的分享。好的，全球大视野，关注全球大事件、大人物、大项目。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节目，我们下期再见。